好，那所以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历年切到折线图的名称。所以其实主要是修改刚刚的那一行程式哦。那一行程式的话，其实基本上就加在这个序词点 add 的这个地方的下面啊，就修改它的那个工作表名称哈。那有一个习惯性的这个叙述方法叫 active 啦，序的就工作表的名称就是改成这个名称哦。OK，好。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有一个这个枢纽表了嘛，哈，啊，旁边呢，我希望哦，再帮我加上什么？加上一个枢纽图啦，图的位置也许就放在10个栏宽吧，然后20列高吧，大概这样，也许放在这个位置哦，OK 哈。那可是问题来了，那我要怎么样哦？也是通过自动化，最好是先帮我产生枢纽表，然后呢，再帮我增加一个枢纽图好了。啊，图的部分以前我们是用人工的方式来产生的。可是如果说我希望呢，能够让它自动化，自动可以帮我画一个折线图的，那该怎么做？其实一样嘛还是要需要录日巨记。如果你不会写，但你说老师我会写，你自己写 OK。可是如果你不会写的话，那用录的啦。啊，但你说老师那我不会写怎么办？除了录制之外其实也可以问一下 ChatGPT 好了，只是说 ChatGPT 会给你程式，但问题它那个程式你恐怕还是要看懂要放哪里这件事啦。OK。所以其实能够产生程式的方法还蛮多的，我觉得你们现在辅助真的蛮多。但问题你要知道辅助这些程式产生之后，应该如何放在正确的位置？还有一点，我发现同学最容易遇到的状况就是，如果程式发生错误的话怎么办？可能慢慢你要一个习惯，学会如何侦错了那当然侦错按下去，它会告诉你那个地方错。你刚刚如果看一下，如果那个错的有点离谱，我看跟你刚才重录自算的，不然的话，你要光要找错问题在哪里的话，那恐怕还是蛮花时间的。那这种就是一种训练啊，所以其实你说这个工程师每天在做什么，其实不外乎就是把一些需要的这个流程自动把它转成程式的一个逻辑啦，OK，然后呢可以把它 run 到顺，然后那个把可以把这个程式没有 bug，你如果 bug 要把它解出来好，那怎么做了所以我们要录制巨集的，所以录制是一样的动作，就第一个你先彩排一下，那怎么彩？第一个游标一样放在这个枢纽分析表上面然后找到枢纽分析有没有？这边上方有一个叫枢纽分析，这边有一个错误，这是什么？无法编辑，这个先把它，把它关掉一下然后一的话，记得游标一定要放这个表里面然后上方会出现一个叫枢纽分析表分析，主要是利用这个啦，就是枢纽分析图啦。那枢纽分析图它会藏在这一个面板里面所以你们可能要记得游标一定要放在这边，然后上方有 OK，这边也要有大概这样了其实除了这个方法之外，你用插入，绘图也可以。不过我们还是用这个方法好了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先彩排一下。彩排其实基本上就是说，先游标放这边，然后找到上方按枢纽分析表，枢纽分析图然后我不要用直条图，我要用折线图，而且我希望用的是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OK，好，这个，然后按确定就可以了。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把上面的名称变更，因为上面也叫做那个什么"历年切到折线图”。好，那最后可能如果你再贴心一点的话，可能把这个图例也把它 delete 掉。好，那还有一件事情，就是呢，它的位置要放在第二，然后呢，宽度呢要10个栏宽，10个栏宽的话大概到 M 吧，D 到 M 好像就10。那如果我还要20列高，20列高的话呢，大概要到21列，21的这个地方，所以21，21，大概到这里。OK，好。不过我跟各位讲那个这个表格的那个宽度跟高度还有位置你先不要设定。我是建议你干脆自己来改程式就好了。为什么？因为如果你用录制的话哇，它会产生一大堆程式嘛，而且你一大堆程式码就算了下一次如果你再执行它，它位置可能还是不一定是你原来的位置因为它是会抓一个相对位置，所以呢，倒不如干脆自己改。那至于改哪里我待会说好，所以我们假设彩排 OK 了，我觉得应该我
要的动作哦，基本上 OK 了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就来了哦。所以一样是怎么样？先把那个开发人员里面哈、哦、找到录制剧集，然后把刚刚的动作录下来了 ，OK 哈、哦。所以接下来的话，录制剧集名称也许叫做枢纽表好了哈、哦，枢纽表。好，那枢纽表之后的话呢，接下来按确定。好，那我们就开始喽哈，所以录就不是 NG 的哈。OK， 好，我之前有录过，按把它覆盖啊。所以如果你假设你录错了哈，你要把它修改没关系，你就把它盖掉就可以了 ，NG 重来就对了哈。OK， 好，按是，好，盖过去。那一的话呢，我是先找到那个叫枢纽分析表的分析，二的话呢，找到那个枢纽分析图，然后找到折线图里面的。含有资料标记折线图，哈，第三个动作，哈，所以一、二、三，然后按确定，好，那再来的话呢，位置跟大小不要管，因为待会我们自己来改就可以了。我们只需要改几个地方，第一个哈，就是它上面的那个，那个名称好了，这个我也希望叫历年切到折线图，所以点它一下，好，然后把里面的字哈改成叫历年切到折线图。然后字的大小的话，哦，你可以点框框一下，然后找到常用里面，常用里面有一个字的颜色，红色好了，然后粗体字，然后大小改20，好，大概这样子。那最后的话呢，把这个图例给 delete， 把它去掉啊，去掉最简单的方法啦，就是直接点加号这边哦，把图例打勾取消。OK， 好，这样的话呢，基本上我们就完成了。完成之后的话，请你把它这个。录制剧集的部分停止录制，啊，记得哦，开发人员里面才有停止录制。好，那这样的话，我们来试试看，其实应该 OK 了，我们跑跑看好了。这个比较简单，比刚刚的那个枢纽表简单。我再把它删掉哦。然后呢，我们一样哦，把刚刚的那个枢纽表找一下，剧集里面有没有叫枢纽表的？枢纽，不，枢纽图，更正一下，枢纽图有哦。然后按执行看看，有出现了。可是问题，它位置跟我刚刚录的枢纽啊，名称我搞错了，结果把刚刚的枢纽，所以这个应该是枢纽图才对的，所以刚刚枢纽表被我盖掉了，怎么办？还好我刚刚好像有把它贴到云端上，这个。直接拿这个好了。所以我刚刚录的时候啦，应该是我名称把它打到枢纽表了。OK， 好，那这边的话再跑一下，所以枢纽图哦，把它 run 一下，执行一下，它就出现了，你看没问题哦，所以这边的话 delete 掉，好，那再执行它。枢纽图，按执行就可以了。不过我这边有两个啦，为什么？因为我好像之前也有一个旧的，我干脆把刚刚那个旧的这个枢纽图这个哈，这个把它删掉，因为它我这边有两个。好，那所以呢，录完之后的话呢，执行它出现了，没问题。好，那只是说呢，你会发现哦，这个。出现的结果呢是符合我们要的，但是呢，它的位置跟它的宽跟高哈，基本上不是我要的。我希望它能够帮我把它放在哪里呢？放在第二这个储存格的左上角的位置啊，并且的话呢，它的宽度要10个栏宽吧，啊，10个栏宽大概就到 M 栏的位置，那20列高的话，大概就是到21列这个位置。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变更它的。坐标跟它的宽高的话，哈，其实哈，那个我刚刚讲，你录制的时候不用调整，但是呢，你最后其实是可以自己加的。那加在哪里哦？最后特别注意哦，枢纽图的部分哦，最大的关键在这里，就是在枢纽图的第一行哦。那你可以看到哦，它其实主要是
你会发现这个 active sheet 哦，目前的工作表，然后呢，底下有一个叫做 shop 的物件呢、啊，这个物件其实画图的，指的就是目前的这一个绘图的这个区块，其实就是一个 shop 的一个物件。那后面的话再加一个方法叫 add chart，add chart 就是新增图了，所以在有点 shop 有点像它一个底层的一个有点像画图的地方的一个物件。 啊，然后帮我增加一个图在上面，那这个图后面你会发现，然后它其实有两个参数，其实这两个参数啊，指的是什么呢？指的其实就是这个啦，就是那个什么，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啊，那跟各位讲一下哦，如果你假设要指定它的坐标跟它的宽高的话啊，其实呢，关键就是在 add chart to 后面，其实再增加它的那个。 坐标还有宽跟高就可以，可是你想说，老师，那这个地方我应该要怎么加？我不会啊，那怎么办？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你可以在 add chart to 上面哦，按下那个我们键盘上面的 F1 啊，不过我们这边好像要多加 function FN， 然后 function F1哦，function 键加 F1，那游标放在 add chart to 上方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呢。 它会跳出官方的说明档出来啊、哦，特别是说，如果你跳这个应该 OK 哦，没有，游标放这边 ，add chart to 有没有？然后按一下 F1， 但是我们电脑要加 function FN 哈、哦，好，那跳出来，那你会发现呢，它就告诉你说，哦，如果你要使用这个方法的话哦，它有一些语法的规定，哪些规定呢？它跟你讲说，第一个是 style 啊、哦，所以刚刚你看到一个数字就是它的 style。 第二的话就是 chart type， 它的像什么？它的图形的样式哈、哦。那另外的话呢，哈、哦，如果我要指定坐标的话，他跟你讲说，那你的左边位置在哪里？跟你上面位置哦，你就把它放在这个 at chart to 的第3跟第4。那宽度的话呢，就放第5，第6的话就放高。所以呢，其实啊、哦，你只要有这个线索的话，只要怎么样，把它加上去就可以了。那你说我如果要指定它的位置？ Depth 跟 Top 要怎么加？那如果你要加上坐标的话，因为我希望它能够放在哪里呢？放在这个储存格，这个储存格是 D2 了哈，所以你跟他讲说，我要放在 Range D2 的右边，不跟左边这一条线的位置，跟上面这一条线的位置。那你叙述方法哦，这个可能要有一个固定的写法啊，在第3个参数逗点一下。 然后呢，跟他讲说，我要在储存格，我们用 range 好了 ，range 刮弧后面加一个 D2 的左边那一条线，所以点怎么点 left 就可以了。OK， 你会发现哦，在 range D2 它里面有个属性哦，就是指的是它左边那一条线到底在哪一个位置哦。OK， 所以点 left 就可以了。那再来的话呢，逗点。 那我上面那条线要怎么得到？一样哦，你其实可以用 range D2 再逗点哦，然后点 top 就可以了。点上面有一个属性叫 top 指的是呢，哦，我储存格上面那一条线在哪里的意思。OK， 好，那如果你假设啦，补了这两个叙述哦，一个是它的坐标左边跟上面的位置的话，哦，那你可以把这个图表。 delete 掉了，你可以乱乱看，你会发现哦，你执行过之后的结果、哦、有没有发现，它就会乖乖的刚好放在 D2 这个储存格的左上角的这个点上面哦。啊，其实主要是加这两个哦，一个参数是逗点 range D2 点 left， 一个是逗点 range D2 点 top 哦，两个参数哦决定它的坐标。 那接下来的话呢，就决定它的宽跟高。宽的话怎么决定？你说那这个大概多宽哦？我希望它可能要到 M 栏这里吧，总共我算过应该这边到这边刚好10栏的宽度。可是我要怎么知道10栏的宽度的数字？它那个单位是多少？你说啊，老师我给个500，500多宽不知道。所以啦，有个简单的方法，我的习惯是这样，我干脆哈以。 这个储存格，当成是基准，然后呢，把它的宽度哦乘上10倍就好了，那不就10栏了吗？哦，啊，列也是一样
把这个储存格的列高有没有？它的列的高度哦，也是乘上十，我要20列的话就乘20。那所以哦，后面这个地方哦，如果我要决定它的宽度的话，再加上，所以点 top 后面再逗点，以哪一个当基准？当然你用那个 D2 啦、D1 都可以啦，反正我习惯这个 D2 啊，OK 哈、哦。D2 的宽度，那我怎么知道 D2 多宽？你把它点下去哦，它会出现有一个清单，其中的话呢，有一个叫宽度是 width 啊，所以打一个 W，你会发现 W 它就出现，它会停在清单里面的宽的地方，点 width，这个就是它多宽。那我要它的宽度的十倍，十倍怎么就乘嘛，乘一个星号有没有？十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呢，就是说呢，它的宽度呢，就会刚好十。OK，那高一样的道理，逗点。多高哦？所以一样哦，把这个 range D2 这个哦，再复制到逗点的后面。那你点一下，高的话呢，在储存格里面哦，一样有个属性，它叫 height，所以你打一个 h 应该它哦，它不是在第一，它 H1 啦，所以你打一个 H1，然后有没有 H1 就会出现 HEIGHT，这个叫 height。那 height 的话呢，就是如果你要20列高的话，就乘上20，这样的话就 OK 了哈。所以基本上的话呢，我们是在 add chart to 后面哦，加了四个参数，OK。所以特别注意哦，我在哪里哦？加 add chart to 的后面加第一个，这个是左边的位置，这个是上面的位置哦。然后呢，这个是宽乘上十，乘十的话就是星号。乘20的话就是星号20。好，那这样的话呢，理论上呢，我们画图就画出来了。坐标、宽度、高度就 OK 了哈。其他当然暂时不改了哈。如果你想改的话，其实也可以哦。好，那最后把它 run 一下啊。当然一样把旧的图把它 delete 掉。好，然后把刚刚的这个枢纽图啊执行一下。看一下，D2 坐标没错。是不是10栏？到 M 没错，是不是20列？到21，也没错。所以理论上哦，你透过这样的方式哦，就可以很快的把一个枢纽图哦给建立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好了，把那个枢纽图的部分先录制，录制完之后呢，改一下它的那个坐标跟宽还有高哦。所以这边的话，我也把它放在。云端白板上面这边有我是把它放在这里的啊，所以你们可以看一下枢纽图的这个应该是在第17页的地方，我主要是增加的参数是把它变成红色的部分哦，红色的部分啊，参考看看哈，试一下。